175斤备孕女孩早上5点05给老公做焖面，情绪崩溃的一天。报告，昨天晚上完全没有睡好，因为和老刘吵了一个架。今天早上其实4点钟就醒了。虽然昨天晚上和好了，但是今天的情绪依旧不是很高。但是早饭还是要吃的呀。今天早上我买了一些猪肉，打算自己做小馄饨吃，就是那种像泡泡馄饨一样的，我爸很爱吃。还打算给老刘弄一个五花肉豆角焖面，里面放了一点土豆块也好吃。饭做到一半，实在觉得太委屈了，最后就是感觉哭的眼睛都红了，脸也红了。我就是那种一激动脸就会通通红的人。昨晚争执的原因主要是家务分配的这个问题。老刘呢，就是属于那种你让他把客厅收拾一下，他会说等一下，然后他会等很久，等到第2天还没收拾，然后最后还是我去收拾的，所以我就很累。昨天晚上就大爆发了。当然最后我们俩也是和解了，最后家务就是平摊嘛。有一说一，我今天的这个面条擀得非常不错，不是那种很软的。做完焖面，我就紧接着来做小馄饨的馅料啦。今天这个馅料里面放了一些冰块，打出来是这种泥状的。我买的是这种小馄饨的皮，不是那种大馄饨的，是那种很薄很小的。这样子里面放一点点馅料，就可以包那种泡泡馄饨了。昨天吵完架，老刘今天一早就过来帮我一块做早饭，算他有眼力劲儿。这边焖面也已经好了，特别香。又烤了一个微辣的手枪腿，然后我给自己弄了一个酸奶碗，这个是奶皮子酸奶，然后我上面还撒了蓝莓、麦片还有草莓，是不是非常漂亮？总有姐妹问我为什么我吃东西可以拍得这么清晰，这么有食欲，是因为换了新手机，录视频好用多啦。大家买了新的，旧的都怎么处理呢？我那台小米14找转转上门回收了2700多，他们家价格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现在转转不只收手机，就连主机显卡这种电脑设备，还有 LV 包、腕表之类的奢侈品都能回收，趁着旧的还值钱，赶紧找转转回收就对啦。8点半我也开始吃早饭喽。今天的这个焖面我觉得味道很浓郁，因为我最开始用的是五花肉去煸炒的，所以它肉香味很浓。还有这个手枪腿，我以前都怕烤焦嘛，所以就烤的时间比较短，然后今天比较忙，外面的这层皮已经有点糊糊的了，但是我没有想到居然还很好吃，就是那种脆脆的。这个麦青红豆糕我真的家里面囤了大概有10盒吧，因为我爸很爱吃，然后我也挺爱吃的，有点像我们以前吃酒席上面吃过的那种糕点，不是很甜，麦香味很浓。等等，我今天包的小馄饨得到了全家一致好评，特别是我爸是很喜欢吃那种汤汤水水的，他觉得今天的馄饨非常的鲜美，好开心哦。吃完小馄饨我是去干了一会儿活，这个酸奶碗是后面洗完碗才开始吃的，所以中间是有一段活动时间的。上面的奶皮子真的好浓郁，吃上去特别扎实和满足。吃完之后我又洗了一个人参果，这是我最近新找到的一个水果，汁水非常充足，我感觉和杨桃比杨桃的汁水还要多。老刘要吃这个碱水球，这是紫薯味道的，还蛮好吃的，我吃了半个，他也吃了半个。吃完上午的饭和水果，我就用了这个漱口水漱一下口，因为今天下午我们要出门一趟，中介那边说找到了几套新房子让我们去看一看，因为我们这个房子要到期了嘛，而且真的是这个月可能就要搬家了，找了很久的房子一直都没有合适的。出门先给自己买了一杯燕麦拿铁，这个不是很甜，很喜欢喝。看房之前我们去买了一个牛奶，你就买个牛奶拎这么大个车干啥？喜欢腿。行吧，他开心就好。除了买牛奶，还买了一盒鸭头。其实结婚了之后总会有很多鸡毛蒜皮的事情，然后再争吵，这很正常，我都已经习以为常了。老刘就是属于那种你让他去干家务，他绝对不会多说一句话就帮你去干了，而且干得很好，但是他不会主动去干，就是他眼里没活。哎，是不是男的都这样？本来是中午去看房，但是那个房东没有空，所以我们就一直拖到下午2点钟，还没有看成，中饭都没有吃。我和老刘就在旁边这边点了一个汉堡，我基本上就是他吃一口我吃一口，所以我们是2个人吃了一个汉堡。吃完大概快3、4点了吧，因为我们又逛了一会儿，终于可以去看房了。今天看的是140平的，装修位置什么的都挺好的，唯一一个不好的就是它的客厅是朝北的，所以就意味着晒不到阳光，就被我 pass 掉了。又看了2套房，没有特别满意的，所以就回去运动啦。
在家用跑步机走了40分钟就洗漱睡觉啦。